有很多老式电脑还在使用这种老式的机械硬盘，这种机械硬盘的寿命呢，要比固态硬盘使用的寿命要长。有很多家里头老式电脑的话，可能用了7、8年以后，这种硬盘出现了故障，会出现一种咔咔的敲盘声。今天呢，咱们就说一下为什么出现这种声音，硬盘会坏，硬盘里头的内部构造为什么会发出这种咔咔的声音。我呢现在把一块硬盘拆了，咱们看一下硬盘里的构造为什么会出现这个咔咔的声音。这个呢是存储盘片，分这个0磁道或者1磁道。正常运行的话呢，光盘会在这个位置来回读取或者写入，出现咔咔声是光头敲击这个部位发出的咔咔声，也就是说读取不到了。正常是这么转的，它使劲往这顶上敲，你就会听到咔咔声，不读取也不写入。你们如果要是硬盘出现咔咔咔这种声音的话，那就是硬盘敲针了。这种情况的话，基本上就够呛了。如果里头有数据呢，除非盘片上没有坏道，可以做数据恢复。如果要是说这个磁头这块磨损的比较厉害，把磁盘磨坏了，数据恢复的可能性就比较小。声音就是这么来的，它磁头敲击这个部位，当然它敲击的速度非常快，咔咔咔咔，这么一下一下敲。硬盘内部构造就是这样的。